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3月26，诗篇116篇50到60安尼讲：耶和华有恩惠，有公义，阮的上帝有慈悲。耶和华保护憨直的人，我到伫卑微的地位，伊就救我。三甲来祈祷，有恩惠、公义、甲慈悲的天父，阮感谢你，主啊！你是所行信实公义、所做奇妙伟大的独一真上帝。主啊！你对创世以前就疼阮，你予阮还伫母胎的时就拣选阮。主啊！你是永远疼阮的上帝，阮要投靠伫你。主啊！你是阮的避难所，阮的盾牌，阮要秘伫你的膝骨下，通得安稳自在。主啊！我要向你学乐感谢。主啊！世间人常常看轻阮、讥笑阮，总是你看阮最尊贵。主啊！你有恩惠，有公义，你有丰盛的慈悲，你保护憨直的人，阮到伫卑微的地位，你就救阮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